卖鱼哥王雷的儿子卖鱼仔在槟城进行直播卖货期间，遭到本地网红鸟神彭树山踩场，两帮人马一度发生肢体冲突，迫使一旁的泰国猛男加入进行劝架。另一方面，拿督雷志雄博士今天也在面子书贴文爆料称，王雷儿子卖鱼仔以及相关人士已经被保释，唯独鸟神彭树山仍继续被警方扣留。这个事件于星期六4号晚上发生在槟城丹荣光道一家购物广场前举办的泰国及国际市集街头美食节的活动上。卖鱼仔，不要打卖鱼仔，冷静！你先依你的孩子来，他先措手不端了啊！